宝子们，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天猫双11火热开卖，全年真优惠，上淘宝官方立减商品8.5折起，叠加9折消费券，88 VIP 消费券历史新高，共2300元，美妆券历史最大最顶，共840元，更有机会抢品类券官方补贴，单人补万元，真实扣水折扣，全是低价干货，某类面霜折后才不到300，天猫双11才是真优惠，快点击视频左下角吧。